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观众啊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开箱这个。诶，是的，这个是一个游戏王的千年积木，也翻译成千年锥了。这个时候有人可能就会问了，哎，你之前不是开箱过一个吗？之前呢，咱们开箱的是那个拼装版的千年积木，是板件拼起来。那本期这个呢是有声光的，现在目前价格700-800块钱吧。那它到底值不值这么贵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下吧。它的正面，这个千年积木简称 C1 吧 ，C1 版积木。然后背面，然后4个角都是游戏王的 logo 了。诶，内容物的话，一共就这些。首先是一根皮质的绳子，是给你挂在脖子上用的。然后一个底座，千年积木本体，然后是千年积木的最后一块积木，这个搞得很有仪式感，这样子装上去。好，这个底座就是给你这样子用的。没了，内容物就这些。我们先装上电池，首先把这个盖子拧开，露出里面的结构。然后它是需要3节7号电池的哈。好的，我们来开机看一下啊，开机没有音效的。我们看一下它拼上最后一块拼图。是，它是有这2种音效了。然后它的背面呢是有2个按钮，右边这个呢是音效按钮，左边这个呢是 BGM 按钮。然后它的 BGM 呢有3首，有哪3首呢？听一下第一首。偷偷嘎那伊，偷偷嘎那伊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然后第2首。それはどうかな？好，然后下一首。对，就一共这3首歌，然后还有一个小音效，就是2个按键一起按，大家听下是什么？然后这个音效出现的时候，它的这个灯也会亮了。然后现在我们可以这样子，但是这绳子会不会有点太长了呀？然后要绕过脖子2圈，完了，绕个1圈又带不上去，但是不绕吧又太长了，但是不绕吧它能到你肚子这里。我现在这样子稍微打个结啊，这样调整一下就差不多了。带上这个千年积木，打牌胜率直接增加100%。好了，咱们的频道是不可能这么简单就结束的，我们可以一起开箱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我们3年前开过的，是的，就是这个 Duelo Disc， 这也就是城市决斗篇的经典决斗盘。好，卡片放上去。这个虽然是决斗盘，但是它是海马赖人的版本啊。这个系列没有出过武藤游戏的版本，就是有点怪，是不是有点海马台词？大家见谅好不好？也不排除海马带着千年积木嘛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套装搭配齐了哈。现在我们的胜率增加200%。我那个 Ten 堕落哦，忘记了，它好像魔线区是没有音效的。堕落。好，这就是放卡的一些音效。还有短按跟长，它有短按跟长按哈。短按是召唤攻击表示，然后长按是手背表示。长按也是魔线的音效吧，我记得也是。然后前面4个键就调生命值哈，就各10百千那位。我这边这个是台词键。你别说这个，说不定打牌才真的用得上。它有一个小细节，我现在才发现，就是你长按这个台词按键，这个数字会展示给你看。长按这个台词按键，然后长按这个红色点点这里是一个击破卡牌的音效。
好，然后这里还有场地魔法卡的一个地方。好，就是你调完这个生命值之后，再按一下台词键，就是一个生命值变化的一个音效哈。我现在调到0。好，生命值归0的音效。海马惨叫。好的，然后如果你轻按这个红色点点呢，就是 BGM 了哈，听一下。好，现在我 buff 已经叠满了哈，我现在强的可怕，谁来跟我决斗？斗路。其实这里也有了，这首歌用烂了。好，下一首。神之怒。Monster じゃない、神だ。下一首。噔噔噔噔噔噔。ソロ多可能。接下来是我的反击，哇，好中二啊！下一首。啊，音乐就那么几首而已了，它是没有收录这个 OP 的 ，OP 在这里。好了，事隔多年要重新测评了一遍这个决斗盘，这是没想到的，好不好 ？OK 了，那咱们可以拍个封面，然后把我头发 P 成5层游戏了。OK， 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期这个游戏王 C1 版本的千年积木加上这个决斗盘的全部内容了哈。如果各位喜欢本期视频的话呢，还请点赞呢。我是银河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